朋友们，我们到地方了，又到了昨天的这个地方，因为这里鱼太吸引我了。昨天打了好多那个翘嘴儿、横尾，还有大的鱼、大草鱼都有，所以今天又来了。怎么的，大号？靠那个岛边有鱼。那儿小岛呢？哎呦，那边真有鱼哦，大鱼，一样多。肯定不是大的，大的跳。不是大的。鲫鱼应该有，没有大的，有小的应该。哎，大鲫鱼一条，可以。这边鲫鱼大吧？我说来这边打鲫鱼都是大。朋友们看这边。不动。有一条在那边。有一条动了，我看到往一动。是大是小呀？不大，可能是跳轮。大的动静都大了哈。对。大的话，我这网都撑不住了。一条鱼也要。那不迷子了。这网就这样。没有风，有点慢，有风把船带走了。一条大鲫鱼。都这个。这个鲫鱼不大。都这种。底下肯定还有。这个鲫鱼大。哎呦，这鲫鱼真大，这鲫鱼有半斤了。这漂亮哈。行，这鲫鱼真漂亮。漂亮吗？朋友们，这个鲫鱼，落马湖纯野生的鲫鱼，这么大个头，哎呀，只想说真的好，哎呀，真好，真好，真大。还有小翘嘴儿。往一路阿去都知道了，都没。肯定有鱼。有。有大了。大鲫鱼。别慢慢转。哎呦，好不少叶子。霸王。那边鱼，哎呦，那边鱼好多哦，这鱼窝里了。到鱼窝里。
豹王。重吗？啊？重不重？肯定重。豹王可能会不重呢，翘嘴多。我的天！这个青那么大的是，哎呦，漂亮。漂亮。漂亮。朋友们看一下，这么多翘嘴，这么多翘嘴呀，还大鲫鱼。哎呦，这快，那鱼都那么大，跳起来了。哎，我得用那个网打，用那个老网打，这鱼太大了。快，你打不到。打不到。你给激动了。我先把这个翘嘴摘出来。走好远了哈。这里有那么有鱼，稍微往那边走呢，等它往那边飘，都打，对吧？我不能看，我看咸鱼头，就往那边有鱼。朋友们，撒不了了，现在起大风了，看一下很危险。我把船搞在这个浅滩上，在这里先避一避大风。你看一下，朋友们，我把船搞在这个位置。老李，俺俩飘也好了，飘。这会不会就挂好了？这会不会挂好？太吓人了。这顺风多少能过去？有可能半个小时就过去了。朋友们，这个风要是刮的没完，我们晚上回不去了，要在这过夜了，还没带东西来吃。咱们到早上就烤鱼，我有打火机。朋友们，我现在已经安全那个着陆了，在这个一个小岛上，我和我爱人在里面至少被困了有半个钟头。当地的一个渔民看见我，他感觉我有困难，他就开船过来问我是什么样的情况，我说我不敢开，他用他的机船把我拖出来。刚刚拖出来的时候，宿迁那边的那个海警也到了，他们开那个大船2层楼那么高的那个。到这边看我的船过来了，他又掉头又回去了，肯定是来救我们的。那个航标上面有监控，他这片区域他都看得见。真的很给力，造河的那个海警太给力了，他们到这边很远，好像发现我们第一时间他就过来了，开的那个大船好大好高，当时我想拍的没敢拍，他们是警察嘛啊，我不敢拍。等风浪小一点我们就回去了。朋友们哈，就暂且就拍到这儿，这风太大了，没办法玩了，真的太大了。